迄是伫五十多年前演出了后，过一届五十多年后，阮即个团来甲演出，各位知影啦，迄阵知影啦，无够济。好，那即摆要阁请另外一位郑定武老师，正好的一个朋友，也是出身艺术的吼。啊，定武老师化病了后，伊对定武老师的照顾，包括严重内底啊，有啥物医疗问题，大部分拢是张丰年医师常常含这个定武老师的牵手来联络来讨论。我大概若靠定武老师的牵手，到尽伊嘛是常常甲讲，伊足感谢张医师伊这段时间的陪伴，互伊一个足济的意专业的意见，会当做正确的选择医疗。咱即摆来欢迎张丰年张医师。PowerPoint 就是钟老师，哦，你这大部分拢是开会的
高一看是安尼。那么我爱李汉华安老师，其实不是大家其他有关系哈。那么我各位看，这是九二年地震时，这个状况其实是足严重严重，关系的。这是七号水灾时，这崩塌足严重严重哈。那么这是中横的第一条引西的时阵，足严重土石流。哦，这个尖岩，哦，一条引西。这一个也是行，这石啊，各位看的这石有大条，有大条，随时有个人，哦，随时有个人去人来。钟老师带学生我嘛去，但是呢，无半个学生爬到上面去，我甲伊爬到中途，我嘛爬不起，我嘛唔敢爬起来，但是钟老师爬到上关去。这是法学生规定。那么钟老师你家哪里坐？哦，刚才我有一点哦，我也无想讲家以后会变成讲坐正正哦。这是钟老师背架相关所在，其实这是我安写的，我唔敢去。钟老师嘛，肯定比你看较清楚哦。但是呢，上去挂落，挂落来边啊，切伤。受内伤，我看我一个医生，所以我甲停十号车，以后，那么讲这个时间哦，钟老师实际上呢哈，加你讲的化学医学草根性的哦，草根性，以后我再杀抗症掉，不要紧哦。好，细钢凹。中鸿要不要复建？这个公听会举，有时候行政院举办，以这个公共电视来召开钟老师细钢凹，也是参加。哦，那么这是钟老师一款比较大条的啊。各位你搁看得清楚，目睭正对了嘛，是不是规个乌青？有无？规拢要你写，钟老师嘛是主席。哦，我唔是咧，其实足侪相关的会，我都你要详细讲啊。钟老师埋头苦干，底下应该按他讲，他都不会说些隐瞒啊，都不会他说钟老师他都讲很脏啊，不会这样啊，该讲他都讲啊，这种情形，或许我都不要猜了。好，刚才图片请咱这个那个主持人们啊，刘美丽提供啊，那么钟老师抢功抢桃姐啊，请就可以看到第一位王金富老师，那么钟老师为什么会得到这些啊？一些都是长期关注下。你看这些乱七八糟，去呼吸现在最脏的空气，所以这样，我们公车我做人生，我嘛无解决大家，我知影在作些问题的，无想到钟老师会安尼，哦，那么钟老师各位可以看得到，这是这里说毛罗西的这一节，天边的废气场较多啊，但是呢，被丢中科康宁的废气土，这个都是违法，但是这样。那么半暝啊，也是照常出来。这是一个十一点外时阵去看中科友达边啊，四房子规个拢泡沫，规个面拢泡沫。这就是进账啊，所以把它看是中科没有污染。我看这样讲来百分之百污染，唔是讲把空气、含水规个拢混在一起啊。还有规灰，像这中药含灰，像这。环评啊，是这是听证会，中科后的听证会，钟老师在这边。当然，前面这个叫做文鲁宾，这些都是形象环保斗士，这是真的。我们钟，对不对？我们钟老师啊，以这个相关会议有机会，他一定啊，一定委婚礼而已，一定够很好办。那么民间委屈，你马去到访，怎么样来解决这些问题啊？那么这些东西无意中拍摄到，那么包括这些，像你这里有这1997年新竹台风雕啊，你这里庐山温泉的乱七八糟问题，没有人去讲重点，真正的问题，这里大坝哦，这里坝还有什么坝啊，雾社水库的大坝引起的问题，哪能避而不谈？董老师他就会讲，哦，就会讲。钟老师
这个玄来翘臂，你四川大咖，他也是站在那把这个整个事情看清楚，啊、哦，不行，我跟老先生不下去，这是后来哈、哦，所以98年，哎，他也生病了。那么这个时候生病，他还是在烦恼环境问题。我有五三问题，我还是在找他，晚上还是找他啊、哦、啊。那么这是病中到王宝女啊、哦，接受表扬啊、哦，他那个王宝前夫。那么其实王宝很多人对钟老师是由衷敬仰啊，所以这是很祝福啊、哦。那么像这样啊、哦，我都很多人关怀他，但是很不幸的，对去年八月。那么我回头要回来过来讲，注意环保问题，但是常常忽略掉自己。那么我作为一个新，作为一个好朋友，一个同行战士，但是我自己觉得有点内疚，你要讲，因为我刀斩亲你的时阵，我是讲，我去动一个非常大的刀，钟老师嘛去甲我看看，转来了后。钟老师在跟我说，我第四个月我检查时，哎，有一项是 CEA 较高，啊，到底有安怎？我一看好像那医生嘛无钱，无啥。我听到CEA高，我不想，赶紧爱查。结果这一查下去，是肺腺癌第四期，完全出乎我的意料。我作为一个医生，碰到这种情形，我紧张下来了。所以从那情形就是，我讲回头提醒。我们从事环保行业，啊，因为你碰到的风险更大，啊，要注意在行业，啊，啊，像这种情形也要注意自己，啊，那么，啊，那么我后来讲，啊，就是讲，首先嘛，大家，啊，非常用力，啊，大家注意这环保问题，啊，老师们会很多，但是呢，这些什么，这些东西，平常就记在一起。老朋友、老同学就在这边上相互取暖哈、哦，所以这个效果好像一直没有办法真的提升啊、哦，没有办法提升啊、哦。所以我有建议啊、哦，我有建议就是说，碰到这种情形啊、哦，那么我们大家很用力啊，收集资料啊，把生产专家把这个数据都提出来，这当然是绝对是对的啊、哦。但是我们在做的时候，可能要再注意一点。我们应该要更近深层，要更接近基层，因为基层生活出来先，大概就很难、哦。所以我的看法就是说，像钟老师呢，事实上他都是到基层去访问那些人，会知道这些问题、哦。所以如果我们讲 PM2.5 的话，我们把数据提出来，共共共，那些民众马上看到高楼上管理员，所以我们应该要再进一步。就是讲把这些有些你在什么情况，你的光刚不一样，你看你上面是它可能是怎么样，你要什么时间去注意下来问题，然后告诉你，让他能够去知道这，从而能够从地方发出这种声音，这个效果才会逐步达到。要不然我们这样讲，那个效果是非常有限的啊。这是我从钟老师盖座位时其实得到一个啊学习一个啊一个教训啊。另外一个就是讲咱这个环保的一个。其实，事实上还是很困难，非常困难。那么，我十几年啊，想到未来，我老是后悔啊。我眼力也越来越差，真的要出去的我都没有办法啊。但是我却有一种感觉，就是宗教的力量应该可以想办法从这边把它提升，让大家知道这个问题。那么我想，钟老师本身他是一个天主教徒。小时候他差一点好像就做一个专职的神职人嘛，对不对、哦、后来是没有做专职的、哦、那么刚刚月英讲到念力，这个真的是有这个问题，因为我是个大肠病，我真的有感受、哦、那么本泉老师好像也是相当有也是不吃、哦、也是吃素嘛，对不对、哦、那么陈老师我想你最近现在好像花很多心力在讲宗教这些问题，事实上这个方向不对、哦、我觉得要往这个方向做、哦、才有可能把我们这些力量发挥更大、哦、那么这些力量事实上是非常非常、哦、不可思议的、哦、不可思议的、哦、因为一个人力量还是有限，
当然是两个人、三个人、四个人之后产生的共振现象的话，这种力量会变成非常非常大。那么我也期待说，哎，这一部分啊，大家思考是不是空房这方面。那么其实我们这边有很多宗教啊，什么别的什么，那个啊，都来这边哈。我希望他们能够给我们啊更好的一些启示，哦，这样的话我相信我们可以做，啊，那么我想我刚才讲了哈，就是讲钟老师一年多来，让我感到比较稳，让我感到很落寞、很失落感。但是呢，事实上有时候回想也不会让我重新检讨，重新觉得要怎么去出发。那么钟太太在这边啊，这一年来心情事实上是真的是不太好过的哈，不是那么好。那么我们的钟太太告诉你说，其实你不要悲伤。因为大家都认为庄老师是我们的守护神，是真的，他是我们的守护神，哦，所以你这样想，我想就可以开，哦，那么庄老师事实上是我们的守护神，他不止在后边保护我们，即使在后边不行，让我们做，更进一步就走下去，哦，那么我简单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多谢啊，谢谢张凤仪医师哈。麻烦这个在另外刷来就是上尾啊，就是咧唱四首，四首啊，四首钟老师做的环保，我家顶拢讲吼，趁过热。拢来讲做环保歌曲啦，啊，主要就是内底有讲到一挂土地正义，啊，包括嘛有讲到环保西瓜千万载吼，环保西瓜是真好食吼，啊，就是钟老师就是拄只张凤年医师讲，就是拢听到基层，所以知影基层的声音，啊，有做一挂一款土地正义，啊，到这个环保的歌曲，咱即摆来听看卖。那欢迎，这个阮文慈老师、恩文迪老师说出来，郭志远唱出来。